手无缚刀的女人，进猪笼。我穆汉成今生今世是暗夜青兰一人。打死你个脚踩两条船的狐狸，金龙许成不成，秋康儿少爷能不能熬过今晚？刚刚嫁进家门，就要害死相公。他死也想不到，其实是你的杰作。狗闭嘴！你就是一个残花败柳，只有我不嫌弃你。穆汉成，你跟英国禽兽，是因为你们穆家欠我的。谁让你挡了我的财路？ 你会比我更惨，你就是抓不住他的奸夫吗？那我就送他一个。人家养育你许久了，姐姐别见怪。既然娇如此霸道的媚样，现在手拉手，说你为什么要毒害二少爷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你知道的，我也怕我的相容。幸会啊，穆大少爷。我能弄死你一次，你再弄死你第二次。我会给你一个大乔完成一笔的理由。这是穆家伎俩，我要让他一步步失去一切，求生不能，求死。